接近这8点的时间即将来临，大家也很关注说，接下来这凯米台风的台风假究竟哪些范围可以放到呢？甚至不排除有连放2天吗？8点答案就会揭晓。但是此刻你看到凯米台风它的结构，过去几个小时其实是越来越扎实，毕竟海温条件足够，垂直风切小，它整个结构还在增强，甚至暴风半径还在增大当中。不过呢，刚刚大家听到的最关注的这台风假又是该如何看呢？我们透过这一张凯米的影响时序更加明朗，可以看到，现在看起来啊，其实在今天入夜之后，它的暴风圈已经碰触到了我们的海警线，而明天早上天都还没亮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就会触入了。也就是说，现在地方首长要思考的就是说，明天一整天势必随着它逐渐这往西北转的过程当中呢，暴风圈会开始扩大到整个北台湾、中台湾，甚至到南台湾。所以现在包括北基桃的地方首长可能正在开会，决定说接下来是否要放台风假。而且呢，如果要放2天的话，有可能吗？如果我们透这张时序影响，你就可以发现，要到礼拜3的深夜，也就是明天深夜的时候呢，这暴风圈是笼罩最多的时刻。那么呢，预计呢，在礼拜4的清晨早上的时候，这个中心位置才会出海。也就是说，到时候其实还是有很大一部分是笼罩这个暴风圈当中了。礼拜4会不会放台风假，恐怕也是很多地方首长现在要去思考的问题。那么您会说，这地方首长他们去考虑所谓台风假，到底考量的是哪一些点呢？不外乎就是这2大标准，第一个是风力问题，第二个是雨量问题。风力标准过去的灾害相关的台风假标准，就是在于暴风圈4个小时内经过平均风力来到7级以上的地方。但是您刚刚看到那一张时序，你也发现到了，它的7级暴风半径其实包含了整个北台湾，所以这些地方首长会放台风假吗？另外，它的瞬间阵风来到10级以上的地方也蛮多的，所以这回凯米台风放台风假的地方，恐怕还要去思考它的雨量标准了。未来24小时，目前预估的雨量预估是在平地350毫米，山区是200毫米。可是呢，其实由最新的这4天的雨量预估是来到了1800毫米，所以你除开来4天的话呢，一天也超过了400毫米。这样看起来的话，包括宜兰山区、南部山区这些地方以及新北地方呢，放台风假的几率大大提升。好，大家其实所谓放假也不要高兴得太早，这最主要的目的其实还是为了防灾。那么呢，其实防台工作还是要做足哦。我们看到下一张则是来提醒您哦，现在真的沿海风浪逐渐变大了，所以请勿登山，也不要去观浪了。此外呢，防台用品准备了吗？超早也看到这超市还有市场卖场越来越多人去采购物品了，以及呢门窗固定也要注意，毕竟这个预估的最大风力可能来到10级，甚至呢有些地方沿海空旷，这个台风首当其冲的地点恐怕会来到17级的最大阵风，所以窗户要固定好喽。而且这一次啊，因为雨的感受是比风还要大的，设置沙包，尤其是在北台湾的沿海低洼地带更要留意，可能会有积淹水情况发生。还有这个固定招牌盆栽，你已经做足了吗？现在正逢下午5点多下班下课的时刻，清理水沟等等，也还有一些空档。提醒您哦，在明天风雨最大来临的时刻前，如果以上的防台工作还没做足的话，可要多加留意了。以上是这一节气象灾情室，我再把时间还给棚内。谢谢蕴涵的最新掌握，确实，目前气象署预估了凯米台风最有可能会从宜兰一带来登陆，而距离上一次北台湾的上空整个被台风核心扫过，这已经是7年前，当时的尼莎台风路径就跟这一次的凯米台风非常的雷同，尤其当年尼莎台风不止造成了宜兰地区整个电线杆被吹断，甚至后续引进了西南风，也造成了南部地区下起了暴雨，屏东的枋寮地区还因为淹水像是孤岛一样。狂风卷暴雨，车辆防盗铃一一响起。这是2017年尼莎台风的威力。这回凯米台风来势汹汹，不少人发现气象署预估凯米的路径，居然巧合的和2017年尼莎台风很雷同。上一次北台湾上空被台风核心碾过，已经是7年前，而当时的尼莎台风对于宜兰造成严重灾害。宜兰滨海公路水泥制的电线杆拦腰折断，一只只横躺在马路上，数一数，一共将近15支电杆平行倒在道路上面。当时还有一台油罐车经过，被断裂的电杆直接砸中挡风玻璃。
那宜兰呢，势必当台风中心进去之后，就是风大雨大。那接着呢，就要注意到就是在台北了，还有桃园这样子出海。那地方的风跟雨也会比较明显。只是凯米台风从北台湾扫过，不代表中南部地区雨势会比较少。看看过去泥沙的案例。屏东枋寮地区的居民看着家门成了一条滚滚泥流，里面夹杂着垃圾和家具，天还轰隆隆打雷。虽然躲在住家2楼，但是眼前的景象还是吓到他们。电视嘛，老李啊！不知道谁家的电视也被冲出来，因为大断电，不知道外界的讯息，枋寮就像一座孤岛。泥沙台风、强烈的北风和旺盛的西南气流，造成在林边附近剧烈对流，落雷多达800次。礼拜4、礼拜5，中南部就会有雨了。那雨呢，可能要持续4跟5会比较大，礼拜6会稍微缓和一点。凯米台风路径还在持续修正，但因为强度还在增强，甚至不断长胖，对于台湾影响也会增加。拿泥沙台风为借鉴，民众千万做好防台准备。东森新闻黄世颖、罗颖杰台报道。好，主播各位观众带你来关心凯米台风的最新动态。那么由于呢，现在目前基隆是有海上台风警报，那么另外也有陆上台风警报。那大家不要先看现在基隆的天气啊，并没有下雨啊，风好像没有那么强劲。但是要跟大家说的是，凯米台风现在逐渐靠近台湾，也因此啊，在越晚的时候，这个预估风雨也会更加的明显。好，那现在画面中你看到的就是呢这个大五轮沙滩，那现在呢是海巡都有管制的情况，都有拉起封锁线了。因此呢，只要有游客下到这个沙滩来玩水的话，就会立刻被海巡来劝离。好，那除了海巡加强戒备之外，那么另外呢，我们像是这个景观餐厅业者呢，他们也全力出动，然后要来赶快做防灾准备。像是这个外观玻璃，他们都已经贴上了这个擦的这个胶带，要来固定，就是怕呢这个台风一来，可能风太大将玻璃吹破，他们也将很多东西呢全部呢都收到室内，就是呢想要降低灾损。那还是要提醒民众啊，因为呢台风逐渐靠近的这个过程当中，可能越晚风跟雨都会越大，大家得要特别留意了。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况，先把时间还给棚内。所以原本呢，在这个暑假期间，有一些民众已经安排好行程，但是受到台风影响，东流航线在24号、25号这2天都是全天停驶。有游客担心说停航会回不了家，紧急在今天搭船回台。同时也有民众补给的粮食跟物资，赶快做好防台准备。港口边好几位民众大包小包提着行李下船，他们通通是从小琉球赶回来的。因为受到凯米台风影响，东流航线24号、25号全日停驶。是提早回来吗？哦，对啊。为什么要提早回来啊？哦，没有，因为明天船没有开啊。就担心会回不了家，因此游客紧急搭上船回台。停航2天，不少小琉球居民都担心会有物资短缺的情形，因此船只也是紧急运送粮食物资，民众更是推着拖车要将物资带回住处。他们也是要有一些必需用品啊，日常用品之类的。他们也是有岛上的居民啊。凯米台风来势汹汹，民众紧急做好准备，希望可以撑过台风天。东新闻在屏东报道。凯米台风逐渐的会影响到台湾，当然现在最新的各国路径也出炉，看法似乎是趋于一致了吗？气象时间交给淑丽。好的，我们首先就先来看看今年第一个会侵袭台湾的台风，这个台风就是呢凯米台风，长这个样子啊。您可以看到呢，它的结构越来越完整了。现在是还没开演，过去3个小时它的强度有在增强哦。现在来说，它呢暂时没有再增强了，但是呢，你可以看到整个结构已经比昨天完整许多了。这么大的一个范围，那么呢，在接下来的时间从今天一直到明天，甚至呢。礼拜4到礼拜5，这个台风就会影响台湾。现在来说的话呢，其实外围环流从今天清晨开始，也已经影响了北部跟东半部的天气了。那么当然，路径上我们一直在讲了，这个台风的路径呢，在中午以前，事实上各国的看法都不太一样。我们就先从中央气象局呢，中央气象局倒是呢，从这个昨天到今天的看法一致，因为呢都认为凯米台风它是朝着呢台湾的北
北部地区而来，而且呢会从宜兰登陆。那么呢这个路径呢，事实上呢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呢走这个路径来说的话，那么对于呢北部跟东北部地区是首当其冲。那么现在距离台湾呢差不多还有470公里。那么现在它是一个中度台风，而且它的暴风范围持续在扩大，目前呢就有200公里啊。速度来说，因为它接下来在下午这一段时间，它就要转向西北了，所以目前有稍微放慢速度。礼拜3、礼拜4这2天都是影响台湾呢最明显、距离最近的时候。礼拜5准备要远离。世界各国的看法是不是也跟呢中央气象署一样呢？我们就从这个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图当中来看了。现在呢，终于趋向一致了。本来这个美国，如果说大家持续每个小时都锁定我们的气象时间的话，那就会知道，事实上呢，在这一报之前美国的看法还认为呢会从花莲登陆，但是呢，最新的资料它其实呢也往北调整，所以现在不管是日本，不管是美国，或是香港其他国家，都跟中央气象署的看法一致，都认为这个台风呢，接下来就是宜兰登陆，那么有机会是从桃园一带出海。如果以这样的一个路径预测的话，那么署立要特别提醒首当其冲的宜兰地区，因为这次呢，整个凯米台风它的范围非常的大，而且呢，它中心的瞬间最大阵风是来到了13到15级左右。那么宜兰的地形因为又是一个呢本级地形，那么因此呢，如果在宜兰登陆的话，宜兰地区的乡亲们、朋友们一定要慎防这个台风这种狂风跟豪雨所可能带来的一切灾情。那么另外的话，在各地的山区也要多加严加戒备。那么因此呢，在这个国家灾防中心呢，特别呢把这一次强降雨的风险区，还有强阵风的风险区给标出来了。我们可以看到呢，以目前这个气象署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那么呢，陆上的这个暴风圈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台风的暴风圈预计呢是在明天清晨4点的时候就会接触到台湾的东部陆地，也就是东北跟东部，也就是呢宜兰跟花莲的陆地了。那么呢，在明天的深夜11点钟的时候，几乎整个3/4个台湾都是笼罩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所以首当其冲的包括北部啦，还有宜兰跟花莲来说的话，第一批是不是呢有机会就纳入台风假的一个区域之内？那我们就看呢各县市首长的决定。礼拜4呢应该是放台风假是最有机会的。那么呢强降雨跟强阵风的风险区，我们也赶紧来看看。由于现在呢，整个台风它是往东北部，也就是宜兰的方向登陆，那么因此强降雨区以这一次来看，第一个北部、东北部、北花莲都是在强降雨的范围之内，另外就是各地的山区，中央气象署呢预估在整个各地的山区都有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那么中南部甚至呢不排除有些地方是有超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强阵风的部分，除了各地的沿海空旷地区之外，我们要特别提醒，包括了就是呢台北市、新北市、基隆北海岸到宜兰这几个地方，一定要慎防12级到15级以上的强阵风。因此，在强阵风跟强降雨的这个呢风险区的情况之下，北部跟东北部一定要严加戒备。那么以今天到明天这段时间的话，今天主要都还是外围环流的影响，中南部主要也是以午后降雨为主。可是到了明天，整个暴风圈逐渐进来之后，那么北部跟东北部就要注意了，因为看起来甚至呢这个雨量还有风的情况就有机会达到强风豪雨，甚至呢在中南部地区，在明天晚上的时候就会有机会来达到豪雨等级。那么马祖也预估在明天晚上也开始风雨会明显增强。那么因此无论如何，我们就提醒大家严加戒备了。时间交给基莹喽。好，感谢淑丽。不过提醒大家，凯米台风逐渐的靠近台湾，而东森新闻记者守候在风雨最前线，为您带来第一手的最新报道。好，首先就带您来看到，目前在基隆地区时晴时雨，而我们记者也回报，虽然是这样子风浪已经是逐渐的增强当中。最新状况，赶快请蔡俊琪告诉大家近期。
好，主播各位观众，带你来关心凯米台风的最新动态。它逐渐靠近我们台湾的过程当中，我们就要带你来关心目前在基隆地区现在的天气状况究竟是怎么样呢？好，现在在基隆的天气可以说是时晴时雨，有时候太阳露脸，那么有时候呢又变成比较阴，还有下雨的天气形态了。好，那有时候雨势会比较大，所以还是提醒民众外出的时候要特别留意。那尤其呢，现在我们在潮境公园的部分这个天气呢可以说是转变的越来越明显了，风跟雨有时候呢都会比较大一点点。那现在呢风势是比较强劲的，所以呢在这个徒步区的旁边，有时候呢浪打上来呢是比较高的状况所以呢有时候我们在徒步区在走的过程当中这个浪还是会打上来的，像是呢有时候打上来就会有一些积水的状况了，所以还是提醒民众如果呢你有来到潮境公园这边呢，提醒还是不要久待。好，那不过呢现在我们在潮境公园呢还是可以看到，其实有陆陆续续还是有一些观浪的游客。那除了观浪的游客之外呢，其实在旁边还有一个先前呢这个崩落的山壁。好，那这个山壁呢目前是都还没有完成修复，但是呢相关单位的工程人员呢也预计呢想要在今天下午4点以前赶快完成这个相关工程，像是看看可不可以加强安全，能够让台风来袭之前呢可能能够更加的稳固了。那以上是目前现场的最新情况，先把时间还给棚内。而就在台风来袭前，出现了奇特的现象。台东县府设置在南横公路最高点 4K 星空摄影机，昨天晚间8点的时候呢，意外拍到了巨大喷流的天文现象。天空当中出现神秘的红色电光，到底是什么呢？关心雅竹告诉大家，雅竹。好了，主播，画面上可以看到满天星空相当浪漫，右边更出现一道一道红色闪光，俗称红色精灵。这种情况属于瞬间大气放电现象，是中高层的大气往高空喷发的闪电现象。台风来临前出现这样奇特现象，台东县府设置在南横公路的摄影机，22号晚间接近8点时，意外捕捉到这种天文现象，一闪而逝的红色闪光让许多天文迷相当兴奋。至于这样的现象是否与台风有关，还有待专家出来说明。以上就是目前最新情形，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诸位观众，记者目前所在位置就在花莲市区，可以看到我身边的路旁呢是支起了一滩滩的水渍，而且呢灯笼也被吹到左右摇晃。这是因为花莲市区在大约下午2点开始就开始出现了间歇性的雨势，伴随着一阵阵的强风。而记者目前人所在位置就在仁爱街与成功街口知名的公正包子店。而面对这一次中台凯米来势汹汹，老板是否有做好相应准备呢？我们也来访问看看老板。老板，这次台风来，你们有做好什么防台的应变措施，或是会因此可能休息几天吗？我们没有我们一样就是按照原定计划，这个星期五会休息，然后其他的话我们正常营业。那你们不怕雨很大会造成淹水或是什么？你们有没有准备什么沙包要来堆或者怎么样啊？也没有因为我们最近这几年花园没什么大雨发生，然后我们的地下水道做得蛮好的，所以我们比较不担心。对，我们可以听到老板真的很勇，台风天照常营业，不畏风雨，也不再怕淹水。而同样位在仁爱街跟成功街口呢，走几步路到对街，也是同样知名的庙口红茶。而对于这次台风来袭呢，我们也来采访看看老板娘呢是否有针对台风有做好相应的准备。来，老板娘，你们来帮我讲一下，这一次台风你会不会担心？因为毕竟是中台，而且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不怕，怕地震。那这一次台风有感觉到游客有特别变很少这样？跟往常一样不多。你说从地震后开始人潮就大概这样？一直都是这样，不多人不多。所以也不会因为台风来可能休息个几天，或是打乱你们的营业计划。没有，不会。这意料中的事，这是意料中的。好，可以听到花莲人大概是因为地震过后心脏都被训练得非常强，所以呢面对台风这些名店呢通通是要照常营业。不过民众呢还是不可以掉以轻心，因为这个毕竟是一个中台的凯米台风，所以呢有可能除了雨势呢还可能造成淹水，所以民众在家还是要做好防台准备。以上现场最新，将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好，同样是花莲，我们来看到鲤鱼潭正在举办了红面鸭放暑假的活动，但
台风来袭嘛，会造成灾损，所以主办单位还有业者一大早就在进行防台的工作。民众来花莲鲤鱼潭，想要来看红面鸭，却扑了空。有，很可惜。对，因为台风天要来，就是因为遇到台风才把它弄下来。主办单位把大型充气红面鸭泄气捆绑在浮台上，没看到的民众自嘲，还是有看到红面鸭的鸭皮。栏杆旁的鸭模型也都用绳索固定，避免因强风倾倒受损。入口也贴上告示牌，因台风影响，活动暂停。鲤鱼潭的天鹅船业者已经陆续用小艇将天鹅船拖到潭边的避风港。业者从一早就开始作业，上百艘船陆续停泊。另外，活动主舞台也陆续拆除荧幕等设备。大家在台风前先做好防台工作，等台风过后就能再恢复暑期活动。东新闻黄一鸣花莲报道。